利奥运会女排小组赛第二轮激战正酣，两场焦点对决为球迷们带来了惊心动魄的视觉盛宴。随着美国女排以3-2险胜塞尔维亚女排，以及波兰女排3-0横扫肯尼亚女排，巴黎奥运会女排八强即时排名已见雏形。八强排名更新，波兰女排凭借2连胜的强势表现稳坐榜首，塞尔维亚与美国女排紧随其后，分列2、3位，意大利、巴西等强队也跻身前4。值得注意的是，中国队目前以2分之差暂列第7，出现形势严峻，而荷兰女排则位居第8。在 A 组的激烈竞争中，塞尔维亚队与美国队均展现出了强大的竞争力。塞尔维亚队凭借2场5局大战的胜利，累积4分领跑小组，而美国队则以3分紧随其后，但凭借少赛一轮的优势暂居小组第1。对于即将迎来第二场比赛的中国女排而言，对阵实力较弱的法国队是全取3分，掌握出线主动权的绝佳机会。美国 VS 塞尔维亚5局大战定乾坤，美国女排与塞尔维亚女排的比赛无疑是本轮的焦点。首局美国队迅速进入状态，以6-2开局，随后凭借华盛顿的发球轮打出10-0的高潮，轻松拿下首局。然而塞尔维亚队在博斯科维奇的带领下迅速调整状态，连扳2局将比分反超。第4局塞尔维亚队更是以7-2领先，并一度将分差扩大到2位数，但美国队并未放弃，顽强地将比赛拖入决胜局。决胜局中双方比分交替上升，关键时刻美国队把握住机会，以17-15惊险获胜，从而以总比分3-2艰难战胜塞尔维亚，取得巴黎奥运会首胜。数据统计显示，博斯科维奇独得全场最高的31分，成为塞尔维亚队的主要得分手，而美国队则多点开花，6人得分上双，展现了强大的整体实力。波兰 VS 肯尼亚横扫对手，提前出线。另一场比赛中，波兰女排以3-0完胜肯尼亚女排，轻松取得2连胜。首局比赛，波兰队便凭借拦网优势逐渐拉开比分，最终以25-14先下一城。第2局和第3局，波兰队同样在攻防两端占据绝对优势，分别以25-17和25-15再胜2局，从而以总比分3-0横扫对手。此役过后，波兰女排以2连胜积6分的成绩提前小组出线，而肯尼亚女排则遭遇2连败，排名垫底。随着小组赛第二轮战罢，巴黎奥运会女排八强排名出现端倪。对于各支队伍而言，接下来的每一场比赛都将是至关重要的出线之战。中国女排需要把握住与法国队的比赛机会，全取3分，以稳固出线形势。而美国、塞尔维亚等强队也需继续发挥出色，以确保小组头名出线。